三届大型户外音乐节寻找广州430音乐节将于4月30日在佛山南海39度空间创意园内举行。该音乐节是目前广州最具代表性和创意的音乐盛宴。今年430音乐节的主题是寻找，寻找梦想，寻找曾经失去的，寻找我们每一个人的正能量。据创办人刘瑶先生介绍，参加本届音乐节的乐队有来自美国、港澳台以及大陆地区的20多支乐队，将带来重金属、rock、电子乐等不同风格类型的摇滚乐。据悉，音乐节期间会有每天12小时不间歇的音乐演奏，组委会还将在户外搭建2个独立的大舞台进行演绎，让观众能体验到丰富的音乐文化，将会是广州乃至华南地区首创的第一个纯户外草地音乐节。优酷娱乐广州报道。